大块头的身材满足人们大快朵颐的愿望。每天下午，在这家地下蔬菜批发市场内，最热闹的声音来自于一家火锅店。我卖了吗？我帮你捞人。阿香在哪里？阿香。Kitty 姐，这里的老板娘，缅甸出生的华人，八岁时因为局势动荡，跟随父母迁居澳门。原本居住的高楼大厦变成了背街小巷，在跟随父母学习汉语几个月后，才逐渐适应了澳门的生活。Hello， 多谢光临，多谢光临，我介绍一下先。煲汤是 Kitty 姐每天必须亲自完成的工作。成年猪腿骨慢炖两个小时，放入12味秘制配料，高温让部分蛋白质溶于水中，分解出成纤物质，而骨髓中的脂肪受热后分解，让汤底逐渐变得洁白稠厚。最后本地土鸡鸡脚接踵而至，在输送胶原蛋白的同时，也为火锅铺垫出另一层浓郁的基调。澳门，一座新与旧、东与西暧昧纠缠的城市。发达的国际贸易自由港，为这里带来了昌盛的旅游和服务业，也让当地居民更容易接触到来自世界各地的新鲜食材。生海鱼，鱼片可以来一条东星，懂得加拿大的象拔蚌，很亮很结实。来自北极圈的帝王蟹，丝丝分明的蟹肉给人以无限遐想，其中所含有的优质蛋白让它的口感格外鲜甜。生活在南半球的岩龙虾，虾肉紧实，大块头的身材满足人们大快朵颐的愿望。东沙群岛的东星斑，有它坐镇，鲜嫩一词被淋漓尽致的诠释。体型奇特的加拿大象拔蚌，处理起来最要小心，在去除难以咀嚼的表皮后，还需要充分利用柠檬中的有机酸软化蚌肉纤维，将蚌肉放入冰水中存放，既维持了坚韧的口感，清鲜的味道也被同时保留。切成薄片的象拔蚌与汤底最终的交锋只有短短几秒，传统的煲汤加上大海的鲜美，牢牢拴住了食客们的胃。可以了，五号台。21年前 ，Kitty 姐和丈夫明哥一起开了这家海鲜火锅店。那是澳门飞速发展的时代，大量外籍工作者踏上澳门半岛，各路稀有海鲜也越来越多地进入普通家庭。我的员工包括有中国的、缅甸的。有菲律宾跟越南啊，因为我会餐牌有中文的，然后我解释他这个是什么，这个是什么，然后他们就是翻译到缅甸语，然后越南语，
还是那个英文啊，这个是基本的啊。一般现在他们的广东话讲得蛮灵光的，还有一点中文他们也看得懂了。现在我会给他们一个感觉，他们有事发生在澳门呢，第一个支援他们是必须是我的啊，因为我是他们澳门的家人。嗯，世尘啊，有啊，见有。嗯，但交费唔够啊，交费白租。中午一过 ，Kitty 姐的老公明哥来到码头抢购海鲜。哦，有开。物美价廉是码头的魅力所在，在这里能用令人满意的价格收获称心的食材，但这往往需要一些运气。哦，先马里鸡啫。多唔多嘢今日？冇咩嘢。冇咩嘢啊？啊！今年流年尾嘅时候系。今日有冇狗虾？冇啊！今日狗虾都冇啊！都冇啊！红烧都冇啊！哎呀！唉，都睇睇有咩好嘢啦！最想揾啲狗虾又冇。澳门的面积不大。分布在32平方公里内的九个街市，就能满足澳门人大部分的日常需求。身为本地人，明哥总能在这里得到意外的惊喜。哇，靓女好多配合喎，靓女。而家好咗喎，中午食咗个面之后都今日如果有冇狗虾今日啊？有。哎，落嚟睇，落嚟睇。好嘅。九虾生长在珠江的咸淡水交界地带，为应对高渗透压环境，体内蓄积了足量的复合氨基酸，让澳门人得以在冬天也可以就近获得极致的鲜味体验。想要对它尝鲜，做法并不复杂，简单烫煮就能获得鲜甜口感。这里的虾比较生鲜，对呀，很甜，怎么很爽？它是那所有虾里面最甜的。新鲜的九虾只需要用酱油调味即可，与其他海洋生物一样，它体内所含的甘氨酸带来甜味，给了澳门人甜即鲜的启示。海洋造就了澳门今天国际化的都市氛围，它带来食材的多样化，为人们的餐桌平添更多可能。身在大海边，无论你的出身，你的来处，你对食物的喜好，都可以在滚沸的火锅里被包容到这统称为鲜的风味中，从而领略到和而不同，美美与共的要义。